刚好趁着今天折腾一下这个682，所以呢，我就顺便把510一起搬出来。两个机配置是一样的，这个也是调了丹拿模式，那个默认也是丹拿模式。然后我们用同一首音乐对比一下它的音质表现。手机录音可能不是特别的具体，但是大家应该可以听得出一些区别吧。这两个上面歌曲是一样的，这是 SD 卡，全部是转换成520K 的 WMA 格式的。同时呢，我在510里面放了同样的歌曲，我们就用同一首音乐来对比一下它的区别吧。均衡器还是按我自己的个人喜好，低音稍微拉高一点，高音稍微调低一点。你从天而降的你落在我的马背上，沐浴的模样，清水般的目光，一丝浅笑让我心发烫。你头也不回的脸，张开你双翅膀，许多方向，方向就在前方，一声叹息叫我一生变凉。你在那温柔中要感受那万丈荣光，看不见你的眼睛是否会藏着泪光。我没有那种力量向往，也从不能忘，只等到漆黑夜晚，梦一回那曾经心爱的姑娘。DJ 版的歌曲我们对比了一个，然后我们再换一个，就是里面乐器节奏比较多，声音比较杂的歌曲，再对比一下。少就歌颂，一皱眉头就心痛，我没空理会我，只感受你的感受。你要往哪走，把我灵魂也带走，他为你着了魔，留着有什么用？你是电，你是光，你是唯一的鲜花，我只爱你 You are my superstar。你住在我崇拜，没有更好的办法，只能爱你 You are my superstar。手不是手，是温柔的宇宙，我这颗小星球就在你手中转动，请看见我，让我有梦可以做，我为你发了疯，你必须奖励我。你是电，你是光，你是唯一的鲜花，我只爱你 You are my superstar。你住在我崇拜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以上就是两种机器播放同一种格式的歌曲对比的结果。可能手机不是专业录音设备，所以它未必能让你们直接通过手机或者是电脑听得出来。就是有兴趣的朋友呢，可以戴个耳机什么的，仔细甄别一下。好，就这，拜拜。